讲修行，落实生活，讲佛法，应用于人生。欢迎来到禅心学院，聆听达观师父教诲，开启智慧人生。畅谈六祖坛经208，观察自心，整理者心灯，读诵者心音。何不从自心中顿见真如本性？你为何不从自心中去下手，而顿见自己真实不虚、如如不动、不变的本性呢？本性并非我们所讲的情绪，我们的情绪会变化，它亦非我们所讲的感受，我们的感受会消失。你现在看到的心是妄心，是你那一颗有情绪的心。你可以看到它是变化多端，充满了情绪、感觉的。你当从这颗心开始观察，观察到最后，看到不被影响、迷惑的那一颗清净心。比如你心情很不好，就是你的内心失去了宁静。你观察到最后，心情渐渐会平静，但你不用高兴，那也是妄心。你渐渐平静的心，等一下又会心情很不好。你就这样练习，练到这颗心永远都处于如如不动的状态。从领悟下手去练，就是顿悟，否则即为渐修。是什么影响了你的心呢？比如你告诉我，师父我很苦，我会问你，什么东西让你苦？曾经有一个信徒在读地藏经，老和尚很关心他，便打电话问他，你最近都在做什么呢？他说，师父，我最近在读地藏经。老师父问他，你读地藏经做什么呀？他说，我读地藏经消业障。老和尚问他，你造什么业呀？他回答说，我造无量无边的罪过。老和尚又问，东边是哪里？西边是哪里？你自己要好好去了解你在做什么。你只要深入去问自己，你一定察觉到你不懂。你都是跟着别人做，别人说你业障重，你就诵地藏经。人家说念佛有多好，你就念佛，但是你并没有思维过，别人跟你说的不见得不好或错误，但你只要不知道你在做什么，你就是迷迷糊糊。比如师父叫你打坐，你就每天都打坐，但你既不知道你在做什么，也不知道你到底为什么要这样做。同理，人家跟你说六祖坛经不错，你就来听课，听完之后就错了。比如别人邀你做生意，或叫你去跑道场，或跟你说哪个法门比较好，你都跟着人家做。不是那个东西有问题，而是你不知道你在做什么。如果你针对一件事情一直做，比如你一直念佛或诵经，那就比较偏向于定力。但你如果一直思维，则比较偏向于智慧。佛法从印度传到中国，之所以在中国大放异彩，即是从禅的角度入手，因为禅是很生活化、很幽默的，纵使不是佛教徒的人也能够感受得到。现在绝大部分修行都比较偏向于定，要么就偏向于修福报。你当想有能力就教自己，才有能力教你的小孩、同事、朋友或学生。一个能够思维的人，有没有智慧不是自诩的。别人会告诉你，奇怪，我听你讲话为什么这么有智慧？我听你分析为什么能够分析得这么清楚？
人家会主动告诉你，你跟过去不一样，因为你过去不善于思维，现在你善于思维，你知道问题的核心重点在哪里。所以禅师讲话不啰嗦，两三句话就解决问题了。大家要肯定这一颗心，从这一颗心下手，看你是渐修还是顿悟。渐修比较偏向于定，顿悟则比较偏向于会。渐修是老实去做，比如老实念佛，顿悟就是直接去了解你的心，化解你的问题，你自己决定。文后思维，你能从你躁动不安的心下手，去观察到如如不动的清净心吗？心平何劳持戒，行止何用修禅。感恩六祖慧能大师开示，感恩达观师父教诲，感恩您的聆听，感恩生命中的遇见。